桃园远景巡逻时发现一辆双载机车没有打方向灯，于是上前拦查，没想到后座男子却突然跳车狂奔逃逸，双方追逐了大约200多公尺，男子体力不支跌倒被逮。原来他是一名非法移工，才会看到远景就想逃。谢谢你。一辆双载机车转弯没打方向灯，远景上前拦查，骑士也配合靠边停车，没想到一见到远景靠近，后座男子马上跳车，拎着背包赤脚拔腿狂奔。当街上演老鹰抓小鸡，男子边逃，远景骑车边追，两人在人行道来回绕圈圈，最后横跨马路到对向道。这时远景决定采用新策略，直接弃车用脚追比较快，果然跟远景比体力，男子明显占下风。双方追逐约200多公尺，男子穿越马路跳过分隔岛后，因体力不支自己跌倒，也顺势被警方逮捕。躺车，躺好，躺好。原来他是非法移工，才会看到远景就想逃。追逐约200公尺后，该男子因体力不支跌倒，为警方控制，经查为失联移工。全案依规定移情收容。事发在四号下午5点多，桃园市清溪二路，经查这名非法移工是30岁越南籍陶姓男子，早就被通报失联，这回跑给警方追，结果自己软脚遭逮，被依规定移情收容。简林柱强，桃园报道。